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森林营救行动。好香啊！我宣布，嘟嘟车森林野餐派对现在开始。我着火了！好了，火灭了。什么声音？任何危险都不怕，无畏的消防车高迪来了。我刚才听到有人喊着火，还闻到了烟味。别担心，高迪，麻烦已经被我解决了，你可以走了。可是。快走吧，快走吧！好吧。不好，呼叫指挥中心。高迪，发生了什么事？森林发生火灾，我需要超级汽车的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，变身。超雷达警车，雷克。飞天救护车，安琪。装甲消防车，高迪。超级汽车出动。大火，大火，大火正在燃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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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森林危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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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赶快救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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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速向前，拉响警报，开雷达来寻找，第五，第五，灭火，灭火，大水泡，砰砰砰，哇，他们到底在哪儿啊？我好像看到他们了。哦，救命啊！哦，救命啊！哦，救命啊！别害怕，我们来啦！这是怎么回事？都怪麦嘟嘟，他想吃烧烤。你们也吃了。现在不是争吵的时候，快跟我们出去。浓烟，浓烟，浓烟，到处蔓延。迷路，迷路，迷路，失去方向。大树，大树，大树，不断倒下。救援，救援，救援，需要救援。张开翅膀，来到你的身旁。开启雷达，找到正确方向，我来带路。抬起水泡，一边走一边喷，大火灭了。哦，安全了！哦，安全了！哦，安全了！我们得救了！幸好及时控制了火势，没有造成很大的损失。以后绝对不可以玩火了。我们知道了，对不起。大明星的演唱会。这是我最喜欢的明星，他唱歌特别好听。
哦不，演出快开始了，我们进去吧。北极熊先生，演唱会快开始了，你可别迟到啊。嗯，我知道了。北极熊先生，你怎么了？没事没事。北极熊先生，你准备的怎么样了？要出发了吗？北极熊先生，你又怎么了？没事没事，我现在就出门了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准时到达的。北极熊先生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的演唱会要开始了。哦，是北极熊先生。你是要在这里开演唱会吗？快救我上去。糟了，还差十分钟我的演唱会就要开始了。放心，我没有办法。召唤超级汽车。机灵出租车，小机灵出租车来了，北极熊先生，快上来吧。嗯，这出租车也太小了吧？啊，去，我还嫌你脏呢，再不上车我就走了。好吧。超级汽车出动。大剧院。OK， 我知道最快的路线，系好安全带，速度再加快。左转右转，穿过十条街，上坡下坡，翻过五座山，遇到红绿灯，停下等一等，直行转弯，马上就到达。快停下！前方道路拥堵。小机灵出租车看起来一点也不机灵。哼，你必须让你知道我的厉害。贝乐虎，开心虎，快快快，我要升级。哦，嗯，没问题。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，跳跳出租车，大明星坐稳了。出租车跳啊，车轮弹啊弹，跳过一辆小汽车，轻轻松松跳过去，跳过大车，跳过小车。时候到，快啦！出租车跳啊，车轮弹啊弹，跳过一棵棵大树，轻轻松松跳更高，跳上高楼，跳上天空，在云朵上蹦蹦跳，哦跳呀，哦跳呀，跳呀跳呀。晕乎乎，晕乎乎，我们什么时候到？到啦！超级汽车，谢谢你，我的演唱会开始了。耶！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真假洒水车。咕噜爷爷，早上好呀！您又在给小花浇水了。
没错，这可是我的工作。那您继续忙吧，我要去巡逻了。再见，雷克警长。嗯，呼噜爷爷什么时候跑到我的前面了？嘿，呼噜爷爷。呼噜爷爷变得好奇怪呀、怎么回事我的泡泡洒水车太厉害了，这次看你们超级汽车怎么办。雷克警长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请帮我联系呼噜爷爷，让他别再喷泡泡了。开心虎，快看看怎么回事。嗯。哦，怎么有两个呼噜爷爷？你们在叫我吗？看来喷泡泡的洒水车是假的。嗯，要赶紧抓住他。嗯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螺旋洒水车呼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水花呀花，汽车们转圈圈，一不小心摔一跤。哎呦！别担心，我来了，泡泡都冲干净，哗啦哗啦下雨了。救护车飞呀飞，受伤了别害怕，哇呜哇呜我来了。谢谢你，泡泡车别想跑，开雷达照啊照，一五一五找到了。站住！别跑！加量发射！不好，我的雷达撞坏了。没关系，我来帮忙行长。我来清理泡泡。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左转转右看看，泡泡车躲在大树下。嗯，怎么不见了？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左找找右找找，泡泡车冒出小泡泡。被我发现了。洒水车哗啦啦，洒水枪会旋转，挡住所有大泡泡。泡泡车别想跑，加速度追啊追，瞄准目标抓住你。任务完成。这次先放过你们。既然你这么喜欢喷泡泡，那就去给我们洗车吧。冰企鹅大作战，酷耶！怎么样，老板？你觉得哪个轮胎更适合帅气的我？全都很适合，您就是这条街最帅的车。真的吗？那我全都买了。嘿，雷克警长，你选好要买哪个轮胎了吗？我再看看。哇，我要买这个。雷克警长，你怎么穿了防滑轮胎？因为它很酷啊。但现在是夏天，地上又没有冰，用不着。为什么会有冰啊？你看那边。气弹发射！这个声音是麦特博士。嘿嘿，没错，就是我。看招！我要把小镇全都动起来！嘿嘿，快呼叫指挥中心！嗯，
你们出什么事了吗？麦特博士发明的企鹅车正在冰冻小镇。啊，要赶紧阻止它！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，变身！超雷达警车，雷科！火箭赛车，旋风！土地挖掘机，酷宝！超级汽车，出动！企鹅，企鹅，披上花呀，尖尖嘴巴喷雪花，冻住喷泉，冻住花园，全部冻住，哎呀呀！春飞救援，快快快！大大冰块撞不开，举起铲子敲啊敲，冰块敲碎了。谢谢你。不客气，我要去救其他人了。那我们继续追。赛车赛车向前追呀，左面右面来包围，脚下一滑转呀转呀，铁拳两拳晕晕晕，警车全力冲冲冲，瞄着目标再发射。做冰墙变出来，糟糕，挡住了，又没抓到，我们换个办法。企鹅企鹅肚子大呀，摇摇晃晃慢吞呀，赛车赛车跑得快呀，加速追上啦啦啦，警车警车准备好，发射大网困住你，挖掘机呀砰砰砰，冰墙倒下了，企鹅企鹅打喷嚏，安全困住了。气死我了！下次你们就没这么走运了。哼哼，可恶的麦特博士，总有一天我们一定会抓到你。哼！哇，我突然觉得你的轮胎真的很酷。那当然。无畏的消防车。哎呦哎呦，不好了，森林里着火了。好可怕呀。别着急，让我想想办法。让我去灭火。对了，我们可以请超级消防车帮忙。哈哈，超级消防车出动！来啦来啦，消防车来啦，大家请让开，它跑得快。哇呜哇呜，消防车灭火，不怕不退缩，任务交给我。我来了！哈哈哈哈，我越来越大了，让我来。超级消防车，注意安全！哈哈哈哈哈，拉响警报。哇呜哇呜，森林着火，噼啪噼啪，大大火苗，不怕不怕，打开水枪，哗啦啦啦，这里这里，冲冲冲，那里那里，哗哗哗，大火大火，灭灭灭，消防车冲啊，拉响警报，哇呜哇呜，云梯向上，升啊升啊，慢慢下滑，不要害怕。看，是超级消防车。消防车，你真是太棒了。着火时请第一时间拨打119哦。你喜欢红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。超级消防车，果蔬大搬运。不好了不好了，火车坏了。什么？火车坏了？这可怎么办？这里车的水果和蔬菜今天要是不运到市场就要坏了。哎呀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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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了对了，我们可以找城市守护者帮忙。哎呀，关键时候还是你反应快，我这就给他们打电话。
啊，今天天气这么热，吃块西瓜最爽啦。啊，没错。哦，是谁找我们？哦，是猪大叔。贝勒虎、开心虎，我们的火车坏了，需要你们的帮忙。好，我们马上就到。哥哥，快召唤超级汽车吧。超级汽车出动！哎呀，你们终于来了！我们的火车一时半会儿修不好了，这一车的水果和蔬菜就交给你们了。车能装得下吗？装得下，装得下，我的肚子大得很呢。哈哈，那太好了。数不清的水果，大大小小都不同，大箱子装西瓜，小小箱子装葡萄，其他的水果怎么装？我的肚子非常大，你们随便装。怎么办？大货车装满了，可是还有很多蔬菜。超级大货车，你还能装得下吗？装不下了，装不下了，我的肚子已经撑满了。有了，超级大货车，你准备好了吗？超级汽车升级，最强形态。巨无霸大货车，车轮加倍，加倍加倍，车厢加长，加长加长。所有的蔬菜和水果都很新鲜呢。我就说吧，我超能吃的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小机灵出租车。等等我们，等等我们。不好，我们要赶不上飞机了。哎呀，怎么办怎么办？别担心，我们找超级汽车帮忙吧。嗨，你们好呀，我是超级出租车，大家都叫我小机灵，因为我认识城市里所有的路哦。你们也可以叫我河地图。你好，小机灵，我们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们需要我的帮忙，
对，没错，肯定是需要我的帮忙。大家叫我 Taxi Taxi， 大家叫我 Taxi Taxi。 乘客请上车，你想去哪里？去机场，很着急。乘客别着急，安全是第一，系好安全带，按下计价器，超级出租车出动。是火地图，认识所有路。世界虽然很紧急，出行安全是第一。红灯停下，绿灯行，交通规则要牢记。糟糕，堵车了！我们才能及时赶到。我很乐意为你们效劳，要记得我，我是小机灵，认识城市里所有的路。你喜欢粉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，超级出租车。互换工作。唉，好无聊呀，每天都在不停地送货，一点意思也没有。丹丹，我要送客人去沙滩，先走了。再见，妮娜。真羡慕妮娜，每天都可以载不一样的客人去不一样的地方，肯定很有趣吧。好了，班班，可以出发了。目的地是……我知道，农场。反正每天都去那里。嗨，班班，又见面了。嗨，妮娜。班班，你看起来好像不太高兴。唉，我的工作太无聊了，我想换个工作。做，那你想做什么呢？我觉得你的工作很有趣，我想试一试。好呀，那我们互换工作吧，我替你送货，你替我送乘客。太好了。贝乐虎开心虎，什么事儿呀？班班，朱大叔很着急，你快把他的货物送到农场去。好的。哦，可是我刚刚和妮娜换了工作。换工作？没错没错，班班帮我接送乘客，朱大叔的货就交给我吧。那好吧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，变身。巨无霸货车，班班。跳跳出租车，妮娜。超级汽车，出动。红色袋子，红伯伯的大箱子不见了。
去机场，穿过大街，走过小巷，不慌不忙，保持方向。哎呀呀，走错了！哎呀呀，迷路了！乘客，乘客，十分着急！乘客，乘客，非常生气！怎么回事啊？这份工作太难了。我们还是换回来吧。差点闯祸，幸好问题都解决了。斑斑，你呢？酷宝，我听说你们今天换工作了，好像很有意思，要不要跟我换换呀？不要啊！大力士吊车，哟吼，郊游喽！哦，小心！怎么有块大石头？这下该怎么办？经过我的仔细观察和思考，办法只有一个。什么办法？推，推，推！大大大大大石头，使劲推推推推推！一二一二要用力，加油加油别放弃！嘿，我推不动了，我也没力气了。爸爸妈妈，我有办法。超级大吊车出动。我是吊车，大力士吊车，嘿哈，长长鼻子长得像大象，大大钩子充满了力量，力量搬动重物，数我最强，最强！我是吊车，大力士吊车，长长鼻子长得像大象，大象大大钩子充满了力量，搬动重物，数我最强，最强！石头大大石头，重重重重我搬不动，嘿呦嘿呦费尽力气，哎呀哎呀该怎么办？嘿嘿，瞧好了，请别担心，我有力气，力气，咔咔咔咔，鼻子伸起，升起，轻轻松松向上吊起，吊起，搬走石头，完全没问题。大吊车太酷了！谢谢你，大力士吊车。别客气，祝你们交友愉快哦。再见。你喜欢棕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！